新闻大白话可以正式加入会员了，可以观看不定期的独家影片花絮，还有神秘小礼物不定期抽奖的优先资格。再一次邀请您加入我们的会员。新闻大白话，那么这一集我们带你看到的是新竹的选战，现在也一样很激烈。而现在，难道民进党团的总召柯建铭也出手了吗？我们现在也看到的是林志坚的棒球们之前吵得沸沸扬扬。那么时代力量有一个议员呢，之前说外野大荧幕的工程、看台工程、隔音墙的工程，今年的一月份还做了预算的追加，才列入了工程，等于是变相的加价。那么新竹市政府说是减项发包，再争取预算来施作，所以报价是没有问题的。不过现在呢，就连这个民进党的党鞭都跳下来来攻击高虹安了，高虹安也一直在反击。那么现在到底是为什么呢？有人就说了，是不是因为担心哦，新竹是柯文哲的老家，万一新竹被他拿下的话，哎，高虹安之前的老板不是郭台铭吗？那万一郭柯和的话怎么办？还记得吗？之前郭台铭不是要买疫苗，还要被逼签2024不参选切结书。那么现在桃竹共同体是不是也被影响了呢？因为林志坚跟郑文灿。现在呢，林志坚的外溢效益，有人就说是外溢间冲击到了桃园，那么新竹就更不用讲了。郑文灿的2024大选，或者是他的阁魁大卫，是不是现在也没有了呢？不过我们现在也来看到的是，现在柯建铭是狂打高虹安，说资策会的经费100%都来自经济部，民进党团行文经济部资策会，哎，要一下到底有什么错？那么高虹安列出四点反击，说你真的是好。博菜里当那么久的资深的总召，连这个你都讲得出来。经济部说资策会大部分的预算都来自政府，所以高虹安当年的研究计划经费全数由经济部来补助。那么现在啊，我们刚才看到是高虹安就说了，那你买疫苗你要不要发文发函发公文，十二亿棒球场还有陈吉仲的125万研究报告，你到底要不要也要资料？宅神就讲了，柯建铭连儿子涉毒案的时候都没有御驾亲征，这一回新竹选战他竟然聊了 Loki， 到底是为什么打这一场歼灭战？有人就说了，其实很简单，我们带你来看到这一个民调显示，新竹市民对政治人物的好感度，在新竹市民的第一名竟然是郭台铭，有50.5%，第二名则是台北市长柯文哲，再来才是总统蔡英文，还有林志坚。高虹安虽然排在林志坚之后，但是前面郭柯两人的高民调，现在是不是也让他们很紧张了呢？那么民进党批高虹安呢，香山后花园说，网友就翻出资料来打脸了。你们过去不也这么讲吗？你看看，我们可以看到呢，沈慧虹在2019年的时候说，香山地区的生态空间会成为市民的后花园，就连林志坚都讲了，香山区成为景点荟萃的后花园。你现在又拿来骂高虹安，怎么可以讲后花园？所以高虹安po新竹的州图美照，沈慧虹说怎么拍哦？哎，看起来都好像他是林志坚跟他的8年战绩，今天在广播节目上也有讲，就是跟周玉蔻的那一个。那么林志坚在选还是沈慧虹，现在大家都想问了。那么沈慧虹说，过去8年香山71亿的建设，交通休闲都升级，但其实香山体育馆3度流标了。那么4月动工，预计明年6月才完工。那么现在新竹公道3居民下跪抗议，怒批市府先建后拆，为了你开发这个青青草原，你移平人家的祖坟，拿来做溜滑梯。我们要先请教一下伟汉哥，你怎么看？就是这一回哦，民进党团总召也聊了可以打这场选战，有人就觉得这背后不单纯。其实每次要选举到的时候，你会看到很多种说法。那抽丝剥茧，你真的尽可能去找到一个比较贴近真实的说法，因为你单看一方面，单看一个报纸，你看不到的。我们先讲资策会这个事情，因为柯建铭是立法院的万年总召，他说资策会100%来自于政府的预算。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资策会每一年的预算决算都一定要预算书要送到立法院，可是现在是没有的。为什么？因为账面上只有38.1%来自于经济部的预算，资策会的营收是没有政府补助的，没有超过一半的，所以政府没有补助没有超过一半的这个预算决算书，它是不用送立法院的。那是目前的状况。可是经济部因为总召都出现啊，对不对？经济部今天赶快有人出来补充了，他说没有，那是账面上看到的。实质上呢，他以今年度为例啊，今年度资策会拿到45亿，其中35亿是经济部及各部会加起来。他说这样一算的话，大概有35亿，就是76%。那照这样讲的话，资策会从今年开始就是要送立法院的，因为超过一半啊。好，那不管是38或者是76，
都不是百分之百啊。对啊，那为什么为什么柯总统会想百分之百来自政府预算呢？现在经济部官员最多算到所有部位加起来。不过我觉得啦，如果经济部官员今天的说法是对的，那资策会过去预算决算书没有送立法院就是错的。如果你实质上已经过半的话，但账面上看起来只有38啊，是经济部啊，是喜力送上。好，那还有今天资策会的这些，他的补助是政府占多少？跟他当年，你这个有点是抄家嘛？如果你今天是在野党，你可以这样一个公文就去以后，然后就要求他把所有过去这个人，我单指这个人哦，高虹安，把他曾经在资策会所有的案子全部给我调出来。其实高虹安你也不用怕了。如果你做的案子都是 OK 的，你怕人家检查干嘛？哦，就是站在民众的角度看，可是站在那边看，哎，是一个这样奇怪的状况。第二个，现在目前好几个民调已经不只是一份了，高虹安都是第一，领先沈慧宏也领先那个。今天还有个更新的，现在目前看到我看到最新的民调，高虹安是26，然后沈慧宏是18，然后林个人是14，都会有变动的啦。但是《民调电子报》有两个事情我要跟大家讲，先不要管他的这个候选人的高低，先讲新竹现在目前就是可以影响新竹人，或新竹人在乎呢？第一名居然是郭台铭，对，好，就新竹人他们比较有好感度的人物，郭台铭不算政治第一名，第二名是这个柯文哲，可是紧接在后面的第三跟第四名是蔡英文跟林智坚哦，所以某种程度上也说明了林智坚还是得出来救沈慧宏。那在我们今天讨论这个话题之前，原本还没有上一题那个连结。投给沈慧宏就是支持某某某，就今天去以后也扣在一起了。那要么就跟陈时中一起活，要么可能就跟陈时中一起倒。那最后一个我要跟大家说，就是其实今天基本上柯建铭在新竹的影响力你是不要小看的。可是柯文哲他毕竟也是新竹市土生土长的人，再加上柯文哲跟这个郭台铭两个人在新竹看起来好感度是偏高的两位，那他们两个跟这个就是。高虹安他们是有一定程度的连结，一个是前老板嘛，一个现在老板嘛。那如果这两个人他们确实好感度这个民调是确实的，那对高虹安来讲当然是助力。只是我刚刚讲的每一个被质疑的东西都应该讲清楚，包括你的论文跟资策会的研究，不要去管政府预算是多少，你就给人家查嘛，查清楚就知道了。慧文哥你怎么看呢？那个摄影大哥不好意思，因为我不晓得我会讲到这边，所以这有点小啊。这个有黄伟汉、吴子嘉、朱大，这个是谁？这是高虹安啊。吴子嘉又要办一场，上次办是帮谁办？帮郑宝清办啊，好，这次要帮高虹安办。所以那个嘉琪，你刚刚讲的那个民调是谁的民调？是董事长开讲。啊，对，不就是吴子嘉的民调吗？怎么那么刚好？哎呀，很巧哦，我也觉得很巧啊。好，那吴子嘉都已经宣布他认为高虹安会当选了，那我只能尊重。好，如果高虹当选，我就发鸡排哦，就这么简单了。这个。我只跟你讲说，我觉得这样不是很好啊。好，这伟汉知道我的用意了哈。是这个这样，我觉得我给大家看这个礼拜六哈，郑运鹏在北桃的造势大会哈，那他是用这个人形立牌了，因为郑运鹏确诊，蔡总统有去哈，立刻在加多顶啊。好，观众朋友，我们比较少在报这个，你看这个哈，这个是给农会的这个函，我把那个用红笔圈起来。他去动员桃园的农会啊，各农会，那当张善政阵营也就是那，你那叫农会来，还给我绕游览车，好，游览车大家这样知道，关键没有这是什么？这叫国家机器啊。好，我想坚哥很清楚，以前20年前在选，伟汉也非常资深的政治记者，嘉琪你以前跑的时候应该也有跑到那个阶段，以前农会是国民党的啊。以前是国民党的动员的啦，以前是国民党才这样选啊，国民党才是动员游览车发便当闹人啊，怕无人啊，现在是民进党学来的。那民进党被踢爆之后，民进党很生气啊，这叫农会为什么不行？以前国民党都叫农会啊，国民党是怎么倒的？国民党以前就是这样倒的，国民党就是太相信那种组织票、动员票，你被吹啊吹出来，哎，结果国民党基本都政党轮替哎。啊，现在民进党是走这个老路呢，我都是人老的，蔡总统也很高兴，蔡总统在现场啊，这蔡总统啊，蔡总统也去啊，郑文灿也去啊，我郑运鹏确诊嘛，啊，闹一场这大场的，一起的板凳啊，好，所以观众朋友是这样子的哈，我给大家看一个这个哈，比较轻松一点的了哈，这是有台的哈，这不是周玉蔻那一台，是另外一台哈，中共只是一定要信蒋，蒋万安是2030接班人哈，你看哦。一定要姓蒋，姓陈不好吗？为什么一定要姓蒋？很奇怪哈。然后是2030的接班人哈。官们，因为现在哈，我们待会还会再进广告。我5点之前告诉大家答案。你有没有发现这个题目很奇怪？中共只是一定要姓蒋，然后是2030接班人。
好不好？我待会五点前告诉大家答案。我跟你讲，这个是一个脑筋急转弯，很奇怪。我相信坚哥跟伟汉都看得出来，佳琪你也看得出来，但是不要把答案告诉观众朋友。你想想看，这个标题有什么问题？有一个时间上逻辑一个很大的问题，很好笑。我五点前公布答案。好，那我们再来问一下，那议员你又是怎么看呢？尤其在新竹这一站哦，总招哦，整个都也聊了，去打选战了，你觉得是怎么回事？我首先先讲桃园哦，刚慧文讲的对啦，如果是动员那绝对不行，不管任何一个党都不能去动员农会、水利会这些，我觉得是绝对不行。可是如果只是邀请每一位农民、农会、水利会的成员，如果只是邀请函去邀请他们各邀请来参加，背后没有说动员游览车，没有发放便当，没有给其他的礼物，这样这种方式邀请总是可以的。那我不相信我们民进党也有游览车。我认为是没有，因为如果有的话，国民党看得盯得很清楚，国民党早就公布这个照片哦。所以我再一次重申，邀请当然可以，每一位成员，农会的成员、水利会的成员，都可以被邀请来参与啊。那如果来的是自动自发来的，那么这个不应该受到任何的批评。每个人都有来参与政治选举场的自由，他的权利嘛。那动员要看到什么样的程度，但是我觉得政治选举如何的竞争都不应该去碰这些单位，因为这些过去国民党失败就是这个原因，他们过度的滥用，只要选举他们就动员所有党政军、教育团体、妇女团体、义消、义警、民防、农会、水利会，好像要反攻大陆一样啊。哦，过去选举的时候，但是我们民进党不会因为这样，过去国民党的失败我们民进党谨记在心啊，社会也谨记在心。那新竹的部分呢，你又是怎么看？尤其是郭柯如果真的联手，你相信吗？我觉得有柯文哲的话我就放心了啦，有柯文哲的话就不会去多数的我们全体国人去支持他。为什么？因为对于柯文哲而言，第一点，他的政治理念他不但是终极统一，第二点，他认为中短期目标甚至极其的他都在跟中共眉来眼去哦，暗度陈仓。这看在我们多数台湾民众的眼里，我们台湾民众对于这一点是非常非常反感的。所以只要有柯文哲在，谁跟柯文哲搭我都认为很放心。那我认为第三点哦，郭台铭他是何等人物，他也会看得算得很清楚的。他不可能啊，他如果真的有意要参选总统，他不可能去搭柯文哲。因为郭台铭本身他跟美国之间也有很大的，不管是企业上、生意上的连结，或者政治上的连结，我认为郭台铭会看得很清楚的。那伟汉哥是不是要补充一下？我补充一下，因为坚哥他自己在台北市哦，选举也很紧急啦，因为刚成立总部而已。你可能不知道，运鹏去顶啊，因为他确诊要不能去，叫运转桃园。他这是有发公文出来的。就是郑运鹏总部，他确实是提供北桃、南桃各出几台车。大家看一下，这是郑运鹏总部的公文，然后还讲核销方式，一台车就是8000块啊，一个人便当是100块。好，所以说总部他是希望议员们这30几个桃园市议员能够去抠人的啊，这是就是。那当然有提出，大家讲说这样是不是不太好？但当然台湾各地去找支持的来都有哈。第二个，我请这里大哥再帮我拍一个哈。刚刚辉文哥在讲那个美岛电子报是其一的，然后我刚刚讲的不是美岛电子报，是今天的，好，9月26号的 ET Today 的。也是高虹安第一，那没关系，民调高高低低啦。那这个除了上次郑宝清，然后这一次是高虹安，台北市还有蒋万安跟黄珊珊啊，他是参加节目一样，就像我来代表会一样啊，我们只是出席一个节目，我当主持人一样，没有要特别挺什么人啊，这跟大家特别说明。好，休息一下之后，广告马上回来。